中国小学语文3年级上册第7课，听听秋的声音。听听秋的声音，大树抖抖手臂，刷刷，是黄叶道别的话音。听听秋的声音，蟋蟀震动翅膀，蛐蛐，是和阳台告别的歌韵。一排排大雁追上白云，洒下一阵暖暖的叮咛，一阵阵秋风掠过田野，送来一片丰收的歌吟。听听走进秋，走进这辽阔透明的音乐厅，你好好的去听秋的声音。秋的声音在每一片叶子里，在每一朵小花上，在每一滴汗水里，在每一颗饱满的谷粒里。听听秋的声音，从远方匆匆地来，向远方匆匆地去。听听，我们去听秋的声音。